那问一下月中，是对台湾的政策有全面性的，军事当然是一个核心。那台湾事实上哦，现在看起来很有可能在美猪美牛的政策上面松绑，然后加快推动台美 FTA。是，这其实我们一直想跟美国签 FTA， 可是美国呢，它其实一直在这个美牛跟美猪的问题上面呢，其实是很有意见的。好，而且你从一开始美国的这个贸易代表的莱特海泽，然后再加上这两天呢，这个美国很有名的智库美国传统基金会的亚洲研究中心的主任罗曼，他乃至于在台北的美国商会的会长，都不约而同提到说，这个美牛美猪的问题你不解决的话，你根本别想签 FTA 嘛，已经几乎就是讲白了这么说。那其中呢，刚提到这个罗曼呢，他其实有在讲说，其实台湾这边不可能没有动作，但是呢，他觉得蔡总统其实在等美国这边的讯号。什么讯号呢？就是好，如果我今天真的放你美牛美猪进来，你就真的要跟我签 FTA 吗？那总要先把你对方你要不要，你是不是真的会打这个牌，要先讲好嘛，不能说好到时候喂我都同意说我每年每次我都让你进来，结果你又反悔说我们没有啊，我们没有要签啊，我们当时只是说条件之一嘛，可是不是绝对嘛。好，所以这是一个蛮大的问题哦。好，那另外一方面呢，美国当地的媒体在俄亥俄州一个比较地区性的媒体叫刀锋报的，在这两天大家想哦，我们前面都在讲那种全美性的那种大媒体也就算了，这个地区性的比较小媒体居然也特别提到了说啊，美洲贸易战打来打去，美国现在呢不让中国的东西进去，那你美国毕竟你在贸易上还是需要很多人进口，那台湾就是你一个很重要的伙伴嘛，你想哦，一个地区性的报纸都会特别提这个问题。好，但他又特别提到说，那如果今天现在中共一直威胁台湾真的要打台湾的话，那你美国会有什么动作？地方性报纸，而且用在社论里面质疑美国这样的问题啊。好，所以呢，我们台湾的这个驻芝加哥代表处的处长黄俊耀呢，他就去投诉了这个媒体，就提到说，真的啦，还感谢你有看到这样子问题哦。好，因为美国对台湾的支持真的非常重要，那其中一个最重要的表征就是签 FTA。你今天你要跟我们有一个比较进一步的贸易关系，那当然就是直接签 FTA 嘛，而且签了以后对双方都有好处，更重要的是你等于给台湾一个承诺，而不是过去只是嘴巴这样子讲嘛。如果你愿意签了，那台湾绝对没有无条件的一定会就是相信你嘛，那你到底要不要签？好，所以这是很大的关键。那再来呢，我们刚刚前面一开始讲到这个关于中国会不会到底会不会打台湾的问题，最近经济部突然做了一个动作还蛮有意思的哈，经济部做什么事情呢？他去修正的叫做《电源不足时期限制用电办法》。这个办法定了以后有12年没有动过，结果他现在突然要去修法。那要修什么呢？以前什么叫电源不足？以前没有特别去定义，可是这一次的修法就特别提到了，当战争、天灾、政治这三个因素发生的时候呢，主管机关就有权发动紧急限电。是不是准备要为我们前面提到的，真的万一台海起冲突的时候，政府要有所准备所以说这是一个提供大家参考的地方。好，那我们回到经济的问题我们看到这个伟创，好，我们都知道伟创在印度有设厂，这都不稀奇。可是印度的最近的当地媒体突然又发了一个讯息说，伟创现在加速要聘雇员工，而且一口气要聘10000个人哇，这不得了那就增加产能产线嘛。对，因为传言他9月份他的最新厂准备要量产了。好，那也不稀奇。最特别的是，居然说有可能要生产什么 iPhone 12高阶新机种，这就是大新闻喽。这是大事。对，如果只是因为我们知道伟创早就在帮代工，而且都是做旧机型嘛。如果现在真的是 iPhone 12最新，今年要发的新机，那就是完全不一样的事情这个事情搞不好跟上个月伟创另外一个厂丢包给立讯有关系。对，我讲这都是一环扣一环的，非常有可能会给12的机种，然后给伟创的印度，而且大家都知道高阶这种比较补嘛。对，然后毛利跟利润比较好嘛。是，所以呢，我们就不禁回到之前，你看现在有在帮 iPhone 代工的，基本上就鸿海、伟创、和讯跟立讯嘛。可是就只有鸿海可以做高阶机种那如果现在确定伟创也可以做的话，那鸿海的位置就很紧张了。好，那再来回到上礼拜五结束呢，我们台股上市柜公司的上半年的财报全部都正式揭露了。好，所以呢，我们帮大家整理一个
这些台湾企业主要企业的成绩单、啊、我们先看总成绩单，整体上市柜公司第二季一共赚了5412.7亿、嗯欸、听到数字大家没有感觉，这是台湾历史第二高哦，哇，那就不得了。大家也知道第二季全世界惨得要死嘛，譬如说日本今天刚公布他们最新的第二季 GDP 是衰退 9.9%， 上礼拜英国公布是衰退 21.7%、嗯欸、台湾在这种情况之下企业获利居然还可以创历史第二高、嗯、哇，这真的是不得了。而且你看哦，季增居然还可以50几%、嗯欸、第二季照理说是很糟糕很糟的情况，居然还可以比第一季好了50几%，真的不得了。那其中有111家他们的 EPS 每股盈余可以创历史新高、嗯、所以他们默默发大财，哇，真的是不得了、哦、疫情继续烧他们继续发财，全世界差的要死他居然还可以获利创历史新高、嗯、好，那我们就随便举例的、嗯、像以科技业的就台积电、世新、瑞昱、普瑞这等等，好，然后在防疫概念股就南六、喀拉香，好，再来电商的富邦媒体，然后再做 WiFi 的6G 的这个利基、嗯、好等等。来，那其中我们就帮大家整理最赚钱的十家公司，我们就以税后净利来看、嗯、好，那不用多说，大家都知道第一名一定就台积电嘛、嗯、好，再来呢两家金控公司国泰跟富邦，之后大家往下看，诶，基本上都是科技资讯产业了、哦、基本上好，我们就不一间一间念了、嗯、那其中鸿海也有赚了200多亿、哦嗯、好，那看到了刚刚都是好的，那当然几家欢乐几家愁，不好的，好，所以谢晋和社长呢就特别整理了五大产业、嗯、来，第一个产陆客生意，对，专做陆客生意的，那深恒昌也不是专做陆客生意，可是因为机场都关了、嗯、所以深恒昌免税店没生意，可是宝德利就真的是专做陆客生意的、嗯、他是做各种精品、嗯、而且专做陆客生意，那陆客都不来、嗯欸、所以上礼拜他宣布减资、嗯、要打掉他的亏损、嗯、好，那第二个当然就是旅游业了、欸哦、可是你看到这个旅游业第二季真的是够惨了，居然都衰退90%多、嗯嗯，哇，那当然了，但现在大家开始国旅慢慢起来，我相信他们就有机会慢慢转好、嗯、好，第三个产业就是饭店业、嗯、可是饭店业的龙头金华酒店即便第二季最差的时候它还可以赚钱 哦，真的是不得了、哦、不容易 哦、嗯、好，那其他的那当然不用想，大家真的都是在亏损的当中，但是金华酒店至少龙头都还有办法赚钱哦、嗯、好，第一再来是餐饮业，好，那餐饮业其实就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严重、哦嗯、那比较惨的在第二季还在亏损的，其实我们看到就只有新天地、嗯、好，因为新天地它其实很大一块其实也在中国市场、嗯、好，那王品其实也很多在中国，它虽然它第一季亏损、欸、但是第二季靠的内需我们起来了，它其实获利也开始获利了、嗯、好，那第五个当然就是航空业，可是航空业当中我们特别要提到华航、嗯欸、它第二季居然赚钱，而且听说是货运赚钱，对，因为原本载人的现在客机都改成货机载货，那因为我们前面看到我们很多资讯科技产业电子业都很好，因为那电子产业出货没有在用船的啦，因为赶时间一定是飞机嘛，所以华航你不要看它只有赚钱，它的获利还是全亚洲航空业最好的哦，因为它的货运可能很好，对，然后它的货运很好，就跟刚刚那一个100多家电子业创新高一样，是的，那100多家出了一堆货到国外去，对，基本上还是要靠航空业，所以你看到哇，即便海我们说的海象第一排，它还是可以这么好。好，不止这样子哦，我们七月份最新的出口数据出来了，嗯，连续四个月的衰退之后，我们七月份转成正成长哦，哈、嗯，这也是不容易哦。好，可是我们不得不讲哦，这整个成绩单不管是你刚看七月或是今年的前七个月累积、嗯、基本上都是因为资讯科技产业好、嗯、下面的传统产业都在衰退当中、嗯、所以呢我的标题就是写着资讯科技产品撑起台湾经济的半边天、啊、好，我们稍后回来。